日本宣布福岛第一核电站内放射性污水的处理办法，并开始向他国寻求援助。正式宣布退役，将前往美国威斯康星大学深造主攻体育教育专业。张怡宁在职业生涯里19次登上世界冠军领奖台，并在2004年雅典奥运会、2008年北京奥运会上夺得4枚奥运金牌。2009年全运会之后，张怡宁渐渐淡出了大家的视线。昨天，斯诺克中国。